观众朋友大好，欢迎收看11月7日公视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过来，今仔有3个境外病例，有一批59万人11月底特别告急的 AZ 疫苗，面对外界质疑，但是中表示绝对有需要。受到方面通过，佮东北季风的影响，今仔各地拢正凉冷，下晡2点外，嘉南市只有15.8度，新北市淡水嘛只有16度。气象中起的高大案若是通过，气象敢会当上转？原林会早起表示，气象中起的可能性是0。新闻开始来看，咱过来今仔无本土病例，嘛无死亡的个案，有3个境外病例。另外一批 AZ 疫苗11月底就到期，外界是真烦恼讲会煮袂了，造成浪费。咱来听指挥中心第一波上届新的说明。那本土的病例没有哈，境外移入有3例哈，那死亡的个案也没有。那境外移入的个案是2男1女哈，那介于10多岁到40多岁到40多岁哈，自印尼、缅甸哈深入西亚，好入境进来的到月底，哦，那这个好就是那个有效的时间很短哈。不过哈，确实它这个9万是有需要的，满10周的哈，现在等待第2剂的哈，等待第2剂的有108万人啊，这是我们的最少需求有108，那如果我们放宽到8周有226万人，好，所以这需求是在的哈。那现在第1剂的哈的人口的涵盖率哈是74.62%，好，那第2剂是37.55%哈。因为方面通过甲东北季风影响，今仔透早台湾各地温度是拢无介悬，尤其是新竹以北水汽是真侪哦，佮真湿真冷哦，天气甲昨是差真侪。气象局预估，这波入秋以来上强的冷空气，拜3、拜4透早温度会上低，中部以北只有14度左右。伫路会看到真侪人拢满花土举雨伞，大台北自透早开始落雨。昨天气正好，温度正悬，今仔日是变较凉，而且佫落雨。方面通过佮加上东北季风来，气象局针对贵人北海岸一个苗栗以北地区发布大雨特报。这波冷空气的影响会一直到拜5。冷空气影响最明显的时间点是有机会落在周3到周4的这2天，所以周3、周4这2天的早晚的低温要特别的留意，可能是这一波所带来的最低温的时间点。气象局分析这一波的冷空气是先湿佮凉，要转做干甲冷。自拜2初9开始，水汽慢慢减少。拜3、拜4东北季风明显增强，受到透早辐射冷却的影响，中部以北透早温度会降到14度，降温真明显。伫咧卖场保暖的商品也卖甲真好。客人有陆陆续续的在问，那就是抢购的状况其实还蛮严重的。气象专家分析讲，这波冷空气低温是挖掘到大陆冷气团的顶级，因若中部以南降温无遐尼大，不过也是要注意早暗温差较大。自拜6开始，冷空气慢慢的减弱，各地温度会慢慢回升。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今仔透早6点外，有一台饲料车伫国道1号往北，要伫彰化系统落交流道的时，车向无法度控制，去弄到护栏，车头挂伫高架桥顶头，随时拢会落落去，是真恐怖。驾驶是有救出，加在无性命的危险哦。也毋过这意外造成早起国道真侪线的车道拢封起来，嘛造成高速公路大塞车。就让看到一台大货车弄到护栏了，掉伫咧车道的前。车头停伫咧半空中，强要落来真危险，而且驾驶也掉伫咧车内，无法度震动。经消接到报案了，出动混推车来救人。驾驶被救出时阵，还阁知影人，不过面甲身躯顶有真侪所在受伤，目睭闭掉的，看起来真疼。在匝道中有一部载运那个饲料的大货车，那撞起了外侧的护栏，那导致那个车头挂卡在那个护栏外面，那跟车身上有连结。这件家己弄护栏的意外发生伫咧初八透早6点外，一台大货车载满着饲料，经过国道1号彰化系统交流道上北的出口，敢若无顺利失去控制，去弄着护栏，车头也停伫咧国道高架桥的前。好佳在驾驶即敢若受到轻伤，撞病了，目前性命现象真稳定。我们封闭了国一南下的商线车道，那个还有国一北向的内侧车道来进行那个
警戒跟处理。惊讲车头若落去，会影响到下骹国道路南车辆。警方到场了，赶紧甲路南的3线道车道路封起来。国道1号上北的内车道是管制，并且同时进行车头的吊挂作业。不过，这件意外是造成车流会塌到2-3公里远，因若出代志的原因，也搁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看婚礼节，11个月大的查甫阿英啊，伫姨母因兜摔着伤，头壳来出血，送病院治疗，目前搁昏迷。姨母是讲这是意外，也毋过囡仔的父母怀疑讲囡仔互苦毒，姨母互医生法办，检察官昨暗申请羁押，后来法院是裁定5万块交保。查甫囝的爸爸提出后生鸦片食唔甘，因为查甫囝找了暗时雄昏迷会吐，互姨母送到病院抢救，带到病院时阵昏迷指数只有3。查甫囝父母怀疑囡仔是互姨母虐待。医生就是很强烈的怀疑说小朋友是被施虐，因为他右半边就是直径12公分，然后半径9公分，就是右大脑上基本上都是淤血，然后右边的脑部就是头盖骨是拿起来，他现在还没有装回去。伊的爸母表示，因是透过通讯软体推到这个女母，为7月开始将后生委托这个女母14点钟照顾，除了逐工请女母翕相以外，隔2-3天就会去看囡仔。不过，女母找了暗时打电话来讲囡仔为2公尺悬的所在摔落来昏迷，因要求马上将囡仔送医急救。社会局接到通报，也赶到病院了解状况。现在我们大概就是陪着家属先处理孩子的救治问题，那把孩子的医疗的稳定状况确定下来，然后家庭的照顾的一个分配跟照顾的困难，我们可以先做协助处理这样。那后续的部分我们就静待检调这边的一个处理，我们再做后续的处理。婚姻关社会局表示，经过调查，这女母无证照会依法处罚。查甫囝手术了后，医院伫交互病房观察，伊所检判伤势毋是自然外力造成。检察官初次暗示，或是女母了后认为犯罪嫌疑重大，而且否认犯行有别真可能，向法院申请羁押。婚姻第一件有抵5万块交保候团。记者综合报道。台中一个王姓氏对5月份开始，厝里常常着菜头，后来曾监视器发现讲，查囝常常招朋友来厝里咯，朋友若像有偷摕物件的行为，这个家长本底是无想要报警，望讲学校好好啊处理就好，也毋过学校是表示只会当来辅导同学，无法度做调查。一个查某囡仔来到透天厝的3楼，随甲拖拍互开，好亲像是抢几落张钱出来，这个过程全部拢去互监视器翕到。王先生出面控诉，讲伊读国小5年的查某囝，常常邀请同学校6年的女学生来厝林边小吹，但是对今年5月开始，拖内底现金就一直无去，因为起疑心，10月伫房间内底倒监视器，煞好亲像真正翕到偷摕物件过程。他就马上认错，他不跟你争，他就说对不起，我错了，他偷了钱，然后很紧张的手在那边捏，然后说他之前也偷过钱。校方表示，事先已经有介入咨商，而且这个偷摕物件学生，伊的家长好亲像嘛知影这件代志，但是因为案发的地点伫咧校外，学校无调查权，敢会当做好辅导责任。家长他没有先去报警，学校真的没有调查的这一个全责在。那教育局也已经请学校务必要深入的了解处理之外也会加强学校的法治教育来融入课程及活动王先生表示，原本想要让这个囡仔有一个机会，所以无报警，但是无法度接受校方的作为，所以这学期结束了后，就会甲因囝转学，而且甲警方报案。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花莲县的副县长严新忠，过去在做消防局长、县政府秘书长的期间真侪该利用上班的时间帮人牵土地买卖，受到监察院的弹劾，送天界法院。法院是判严新忠休职1档来处分。花莲县政府是强调讲严新忠已经退休了，目前做副县长算是政务官，无受到天界的约束。花莲理想大地土地买卖不正受注意，尤其迄当阵做消防局长的花莲县副县长严新忠，互人即期伫咧上班期间，几多遍伫咧县府的贵宾室内面中介买卖，并且无好势去发现过接白菜。严新忠你在当消防局局长任内，尤其是在当秘书长任内，是算是公务人员哦。你在公务人员上班时间来做这样借势借端来压迫理想大地的地来卖。
你这样做最坏的示范。外界拢伫咧注意案情是毋是向顶头查起哩。案件经过法院地检署2遍无起诉了，高分院驳回申请再议，也是无起诉确定。检察院通过单核案先将移送厅改法院判修职1年。副县长是政务官，那么这个所谓的修职的这样的处分是他回溯他过去当事务官秘书长时候的事情，因此以他目前是政务官副县长而言，按照中央铨叙部的相关规定，不会影响他目前行使副县长的职权。官府强调，案先将公职已经退休，即马做副馆长的职务是政务官，无受厅改约束，在地方是引起争议。监察院对你的行为的惩戒是在你事务官时期，但是你退休了，但是你现在还是任公职，我想这个也很难说退休了就不受这个惩戒来做影响。厅改无效，外界拢关心检察院也个厅改法院做落来是毋是有动作。严国官府强调，目前无人事调动，也无打算要上诉。记者综合报道。高雄社中社火灾发生以后，市政府积极查危险的旧大楼。位伫林雅厝42栋历史的中山大楼，工务局是检查了，要求讲爱清空消防通道。也毋过后来，工务局煞拆掉另外一边的逃生梯哦，甲外西墙。这个住户是真不满哦，因讲公告的期限上过底了，互因未负准备。为大楼后面的逃生楼梯爬起的沿路拢是从甲走出来的破墙，啊，佮有即户壁拆掉了后，变数完全拢走出来。现场是高雄林雅区的中山大楼，社中社大火了后，市府发现大楼的逃生通道无清空，要求因11月1号爱改善。住户清空电梯边的逃生通道，却发现另外一边逃生的楼梯因为无符合规定，互市府强制来甲壁挖掉排除。你要有时间给我们大楼开会。才来做准备来，你要打，我们也是会给你打，对不对？如果我们不对，我们也给你打。你完全没有通知任何一个住户或者开会都没有，然后你直接这样搞，这样到底是对吗？因为毕竟我们是有管理委员会的，我们不是没有管理委员会。住户讲，这栋大楼42栋，真侪后壁搬来的人根本唔知影这个逃生楼梯的存在，而且建商第一手的平面图本来就无市府认定这个逃生通道的区域，先嘛煞互拆除，互因无法度了解。不过强调违规是一定爱拆，只是希望会当加一寡时间来准备。都是由住户他们自己去做一个限期改善。那因为发现这个城中城大火以后，我们必须是立即处理的，不能有任何时间上的一个拖延。工务局表示，过去违建确实是请住户着爱限期改善，不过社中社大火了后，为着民众安全，只会当限定3天。中山大楼还佫有第2波限期改善的期间，希望住户赶紧去排除。若是因反映伫咧买厝的时阵，逃生通道早着互人自行增建的部分，市府讲这是属于因买卖的关系，民众爱甲买的人来互相讨论，无伫咧因工务局管辖的权限内底。记者王柳婷、明昭宽各报道。因为今年疫情严重哦，老大人较少出门，每个月的老人补助是真少使用到。台北市政府今仔宣布讲，要补助一张健保卡1500块。另外，春节期间的防疫改做10天加4天，市长郭文德嘛是真有意见。满10天可以回家，再关4天，好，关4天。可是你在结束之前还在做一次 PCR， 你现在已经回家了嘛，对不对？那你要做 PCR， 我要派一辆防疫计程车。去载你啊，对不对？把你载到医院，做完 PCR 再把你送回去。反正我们做出来还通知你。我跟你讲，我要是那个人，你知道我干脆防疫旅馆14天住完算了。高文德嘛表示讲，台北市政府即马要补助一张健保卡1500块。市长表示因为疫情大家生活拢真辛苦，这笔钱嘛算会当讲来振兴经济。再来看国民党的党主席朱立伦早起去金门为年底的公投宣讲哦，伊嘛向总统蔡英文发话，希望蔡英文出来辩论。总统府是表示，面对无要依照事实讲话的人，无辩论的意义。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一早起甲国民党立委陈玉珍伫上山机场准备要出发去金门为公投宣讲。对有哪样的县市长反对重启核数，朱立伦表示，无同的意见伊拢尊重。而且也向总统蔡英文下公投辩论的建贴。
我相信只要蔡英文主席愿意出来辩论，我们2位甚至加各党主席一起来，我们把所有的民众关心的民生议题可以越辩真理越明。躲在读稿机之后，或者是躲在这些发言人之后，不是最好的办法。除了下政策，朱立伦也对行政院长苏贞昌发话，讲苏贞昌为了要保家己的官威，乱讲话，用恶质的话攻击在野党的主席。苏贞昌伫今仔日初8参加活动时阵也做回应，讲公投应该就事论事，是朱立伦甲公投提升做政治斗争。看到他自己的党籍县市长纷纷出来表态反对，他反而收回去了，说他只是帮忙。这个我用说本来是主谋，现在变成把风的帮忙，这个形容是再传真贴切不够，而正好也踩到他的痛脚，所以他哇哇叫。总统蔡英文是到台中参加活动，总统府发言人也澄清讲，总统2场活动拢是公务。对朱立伦讲，蔡英文为民进党立委林静怡徛台是无影的代志，因为因2个人根本无同台。对无依照事实讲话的人，也无辩论的意义。记者综合报道。12月18特别公投，早起伫立法院，朝野立委拢真关心讲，若属核数中启案通过，院龄会敢是会互核数上转呢？主委是表示讲，若属台电要甲燃料棒买回去，院龄会基本上是袂答应哦。中启核数的可能性其实是0。12月18特别公投啊，永续团体提案。核数中启早起立法院答询的时阵，国民党立委要求原联会主委谢晓生诬告，若讲公投通过，爱展开倒一寡作业程序。谢晓生的回应引起立委邓多啊表达不满。通过了以后，你这边要做什么事嘛？你没有，你台电根本没有提出这个重启动作，台电就得要必须遵照公投的结果来申请。我现在完全是你部会有法定的执掌嘛，你本来就必须要去做你该做的事嘛。你今天什么都不弄。核数1999年3月初伫建厂执照，起10多年啊，经过停建复工佮防震等前期，一直拢无起好。执照有效期限到去年底，若讲要上转中启，依法要由原联会这道关卡重新审查通过才会用的。加上厂内电料棒拢已经运回美国，谢晓生面对无党籍立委的质询时，进一步表态，未同意电料棒运到转来。你们接受原来的那些燃料棒送出去的买回来再用吗？你们可以同意吗？基本上是不会同意。基本上不会同意。再来。原能会你们会去核准核四重启的可能性有多少？那是0。核数数位仪控系统已经安装几啊年，过期零件重新处理也是一个问题。也有核废料要放伫倒位？谢晓生讲，这个答案总是无写无说。民众党立委郭宏安也关心核三厂未来除业了后的核废处理。佮提醒原联会应该将现况加真相，佮较完整展现伫官网上，互民众伫公投进程做出判断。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湾伫今年9月份申请要加入 CPTPP， 目前敢有进度咧？另外，最近争议的反内地公投敢会有影响？经贸谈判办公室今仔是指出，若说有遵守开放的承诺，这代表咱台湾愿意遵守国际的规范，是有信用、达到信赖的伙伴。也毋过，伊嘛强调讲，咱的政府绝对袂替民众的健康做高啊。台湾进前申请要加入跨太平洋伙伴全面进步协定，目前申请的进度到底如何呢？是不是要开放内地加入 CPTPP， 是不是未上顶区，也引起哪里立委关切。这起经贸谈判办公室副总谈判代表杨定年伫立院外交国防委员会表示，关键是伫是不是遵守国际规范。台湾想要加入 CPTPP， 跟莱猪议题有关系，哪一个国家提出来 ？CPTPP 要求是要符合国际标准。科学证据、国民健康，所以各会员国都很期盼看到我们能够符合国家这个国际的标准。以你的观察，你觉得美国在这样的一个事件当中，它可能会扮演什么角色？这个事件是代表我们做的承诺，我们会被去遵守。当你都不做遵守的时候，你又回到原点的时候，
你想，请问其他的国家会相信你参加 CPTPP 所有的国际规范，你会去做遵守吗？杨定年表示，开放内底是一个承诺，若无遵守，阁登去甲原点，其他国家敢会相信台湾会遵守国际规范呢？上重要是信任，绝对袂替个人健康去换。经济部长王美花早起伫出席公开场合时也表示，台湾想要加入 CPTPP 是一个高难度的问题，这难题就是政治因素所造成。我们讲的是让有符合这个国际的标准的这样的猪肉可以进口。那这样的一个标准，就是让台湾可以让世界看得到台湾的符合这样高标准的一个努力方向啦。另外，台积电已经将晶片供应链相关资料提供给美国商务部。王美花表示，内容拢是厂商个别资料，政府袂干涉，不过厂商一定会保护客户机密。政府会协助半导体业继续伫台湾投资各界地停。记者综合报道。传出中国的清华海峡研究院伫青岛清华大学设办公室哦，外界是真烦恼讲会渗透咱国的学术甲科技。陆委会主委屈泰山早起伫立法院时表示讲，会协助教育部来了解，嘛会通盘来检查讲，敢佫有其他学校冇这款的情形，若是违规哦，会依照《两华人民关系条例》来处理。公安单位发现，中国厦门市政府等官方机构设立清华海峡研究院，伫台湾的清华大学设立办公室，做技术研发、招人才等业务，恐惊已经侵入台湾的科技甲学术界。清大表示，这个机构毋是因的，无清楚也无参与。陆委会主委屈泰山伫初八伫立法院备询的时表示，会协助教育部来厘清。若违规，会照《两华人民关系条例》来处分。中国国台办初五点名行政院长苏贞昌、立法院长游锡堃和外交部长吴钊燮，讲因是台独顽皮分子，禁止因甲因的亲人入去中国。因的金主也袂当伫中国趁钱。屈泰山认为，这主要是中国的政治宣传一个观察。现阶段，它应该是一个政治的宣示，大过于实质了哈。因为后续他怎么做才是重点嘛。也那进前退休的军官谢英九讲，中国军机直直来扰乱台湾的西南空隙，是咧巡逻因中国的国土。这个讲法引起争论。有立委也认为讲，爱检讨《两华人民关系条例》。两岸关系条例是到了必须检讨的程度了啦。我不知道主委你的看法。我非常的同意，那其实这个不只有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其实还包括我们的国家机密保护法。另外，鼓励台商回乡投资的方案敢要继续，佫有敢要增加香港来台湾的学生毕业了后留伫台湾的名额。屈泰山表示，会佫和相关的部会讨论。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常春藤系统的学校最近一直受到炸弹的威胁。初五先是耶鲁大学，初七是纽约的康奈尔甲哥伦比亚大学，佫有罗德岛的布朗大学，学校拢紧急来疏散学生啊。也毋过警方调查了，是表示讲，这应该拢是假消息。伫哥伦比亚大学学校内面有一寡所在被举封锁线。根据学校的学生周报，哥伦比亚观察家的报道，有31000位学生的哥伦比亚大学受到炸弹威胁，甲3栋建筑物内面所有人拢疏散。学校并且公布伫咧推特更新进度，讲纽约警察已经开始调查。上新的一条推文是讲，警方认为相关的威胁无可信度。目前大楼经过规个铁栅了，已经重新开放。另外一间同款伫咧纽约州伊萨卡，也是常春藤名校的康奈尔大学，也伫警方接到学校内面有炸弹的通报了，推特发文甲学生、教职员也个反击讲，爱随离开发学院等几条栋建筑物。其他人是尽量莫去学校，因学校内面有学生21000人。警方同款伫咧清查了后表示，炸弹的威胁是假消息。目前也搁伫咧调查这两间大学所收到的炸弹信息是毋是有关联性。另外，伫咧罗德岛的布朗大学也有这种情形。有一位伫哥伦比亚大学的学生讲，伊有同学伫咧布朗读书，也同款被疏散了，尾也搁解除危机。顶礼拜五，伫咧康乃狄克州的耶鲁大学也有受到炸弹威胁。歹徒讲，伫咧全学校内面有放40粒的炸弹，学校赶紧清空宿舍，也个教室。康乃狄克州的警方甲 FBI 赶紧去学校内面进行巡查，搜查真久，并无发现任何的异常情形。警方表示，有可能是犯罪进行的烟雾弹，
也就是讲，有人伫咧作案进前，承认假消息分散警方的注意力，转移警方的资源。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特斯拉的执行长马斯克顶礼拜伫推特发文问网友哦，伊敢是要卖掉手中10%的特斯拉的股票？有超过350万人投票，将近58%的人是支持卖掉股票。听讲马斯克是因为民主党拍算要针对好野人来扣1万复合税，嘛讲马斯克是用股票来避税，所以马斯克才会想要甲股票卖掉。有媒体嘛指出讲，马斯克一成的股票市价大约要210亿美金。电动车大厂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初六伫推特发起网络投票，问网友敢是应该卖掉手中10%的特斯拉持股。结果有超过350万的网友投票，结果显示有57.9%的网友支持马斯克卖出股票。马斯克也讲到，无论投票结果安怎，伊拢会遵守。马斯克这个举动是咧回应美国民主党人想要扣1万好野人税，估计伊无卖出股票来避税。伊伫9月末表示，行使选择权了后所得的收益超过半数都要提起纳税。马斯克强调，伊伫特斯拉无领半仙的薪水，完全只有持股，所以伊要付税的唯一方法就是卖股票。路透社报道指出，到6月30为止，马斯克持有的特斯拉1.705亿股，以初五收盘价来计算，卖出一成相当是挖近210亿美金。纽约大学斯登山学院行销学教授盖洛威上星伫推特指出，马斯克知影特斯拉高达伤过悬，伊只是用推特投票结果来暗藏家己对特斯拉的高达失去信心。马斯克是回复，做甲公仔所讲的颠倒饼的代志，将是一种真好的投资方式。从马斯克顶日捌伫推特发文，内容只有以中文发表做实的七步诗，无任何说明也是翻译，这互西方的网友是看无法度去理解伊的用意。外国媒体理由可能是用来比如狗狗币甲蔡肯币的争端，也可能是咧回应美国针对1万好野人的所得税提案，也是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点名爱马斯克捐款60亿美金的代志。公司新闻邓辉婷编译。过来新闻，咱个来看台东县新德沿线有民众定情讲，迄个区里头有一寡改装的重型机车，实在是真差，要求爱加强处理。警方使用今年接买的声音翕相科技执法系统哦，伫拜六礼拜就处理41件违规。拜六礼拜假期，南回公路甲东海花公路出现不少重机车车队到台东县观光旅游。不过，倒伫公路两边的民众之前，最近旅游的重机车队内有改装车发出真大的噪音扰民。台东警方大型的专案执法处理，顶礼拜六就结合环保局甲公路站，伫东海花公路执行联合处理，拢总处理41件超速1件改装车体。台东县环保局也头一摆使用声音照相科技执法系统，家己客车处理噪音。针对不当超架、拆除消音塞以及非法改装排气管等产生高分贝噪音车辆进行搜证执法。不过，即摆并无查获重机车伫时速50公里超过86分贝的噪音，甲50至70公里超过90分贝的噪音标准，可能是甲所人看到客车过失牌减速有关系。环保局表示，今年8月买的这3套声音照相科技执法系统已经有未少车辆防翕相，未来会无定时无定点放伫公路执法。今年度开始8月份执行到目前10月底为止，我们总计抓获了37辆的一个违规的一个车辆。台东县环保局强调，和这套声音照相科技执法系统协调的噪音车辆，会以噪音管制法处新台票1000倍以上3000以下罚款。呼吁驾驶人唔通擅自改装车辆，以免发出噪音防罚。记者综合报道。云林岛南的公路桥的车头哦，已经20多档拢无咧使用了。最近重新整理哦，即马正做是青银共生基地，要用来辅导民众做退休的准备，也是中高龄创业。卖甲附近的代替旧仓库文创园区来合作，望讲会当来带动岛南生活相关的发展。
位在婚林岛南南昌路甲南门街口，40多年前地方年资关机起着公路客运转运站，随时代演变，车站自20年前就泡荒，经其县府规范转型，现在甲打造做社会人甲少年人的共生基地。经过这个改造吼，替咱岛南吼注入新的活力，引华族甲这些青少年创业吼，会使咧来教。还有学习课程。云林县是一个高龄化的县市啊，所以我们积极的希望针对高龄的长辈，还有中高龄的这个退休的长辈哈，我们如何让他们呢能够有再就业的第二春？县府表示，这个社会人甲少年人共生基地是委托中正大学经营农业拍基础，以优先食品来发展产业链，或者是有关的培训课程，希望帮助到社会工作者转读，学到第二专长。现在才知道说，食品可以吃得很原味，吃得很健康。老人家，我们怎么去研发给长者？大学校里面，因为我们老师，我们有很多研究的资源，有机器设备，还有一些专业的人才来协助，让我们传统的农业县不只是传统的这样一直在做，而且有更多的创新哈。县府讲，岛南客运旧车站因挖近代替旧仓库文创园区，现在除了开培训课程，也要招募餐饮业者进驻，带动人潮，期待会当发展出新岛南的新挂商圈。记者综合报道。即马台湾有真侪社区哦，拢有老人食堂哦，替老大人来准备中昼顿。云林的岛内就有19间哦，最近顶西社区的食堂哦扩大规模，帮各位当来服务愈较侪老大人，做回来看卖。有鱼有肉，阁有菜价，有老人食堂的志工来到款中昼顿，真侪时段拢感觉真方便。这是云林岛内的顶西社区，最近新设的老人食堂，按算会当服务200外个时段，互因食饱饱。真方便咯，唔免出去买，来遮就有法度食吼。有啦有啦，换爱有法度来赶啦。阮师傅即马算，若去上班就好用。即马社区甲你照顾着对岛内市的人口大约108000外人，65岁以上的老岁仔就有17000人，占15%，比例算是真悬。即马政府推动设老人食堂，就是望来照顾在地的时代。伫顶西的这间已经是市内第19间提供老人食中昼顿的所在。互咱遮长者吼，莫逐工拢闭咧厝吼，会使来社区遮吼。希望讲这个长春食堂成立了后吼，会使互顶西遮目前他们供餐的人数是209人但是因的志工有25个吼。即马台湾社会老人的人口比例是愈来愈悬，各县市也拍拼推动设关怀据点，带老人上课做活动，互相交流开讲。这款长照服务也是未来重要的趋势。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南投第三农会最近是办做会长的课程哦，有真侪地方妈妈拢来报名，老师是教因讲发挥创意，用树枝甲草做出无同款型的会长，放伫厝里来照顾，心情也继续快活。这是一个面的概念，然后这个我把弹簧弄小，为什么？我希望它是一个点。南投县的第三农会最近有咧开办会长解惑成人课程，透过幸福农村推动计划，请专业的老师来带领，体验园艺趣味，望或者家政班的成员有透放压力的管道，生活更较精彩。我们是用枯木，然后跟那个植栽做胎球，然后加枯木的结合，就是比较偏向大自然一点。来到农会这边上课，可以让他们达到一个心灵疗愈的部分。大家动手做，用心学，因为是第一届体验，树尾有分大细枝，会当经家己家己的摕来排，随后搁放几粒青枝球配景。原本无人要滴的打球机，发挥创意，就会当搁再挂起来。因为园艺治疗，它真的对人的心理上或是一些健康都是有帮助的。不只是说可以放在桌面当一个盆栽欣赏，然后你在照顾它的时候呢，你可以每天观察它每天的变化，对你的一个心灵或身体都很有帮助。因为我一直都很喜欢植物也很喜欢花花草草因为刚开始做的时候真的都不熟悉，因为是第一次吧。但是老师就很有耐心的跟我们教导，到最后就做成这个作品，我觉得还很可以啦。
经过一系列的课程，大家拢会当做出满意的作品。欢喜讲一直要早转去出来做摆设。第三农会也表示，会场解有课程，除了予家政班的成员有无同款的体验以外，也帮助透开疫情期间的压力，望予大家的心灵更较开阔、更健康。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南投县政府前一站举办运动夜市的活动，伫暗时伫体育馆内开国际标准舞气功等真侪运动的课程。台北市乌山国小嘛专工带学生囡仔去体验，那么做伙来看卖。1、2，开并开，开并开。南投体育场有学生咧跳国标舞，咧学气功，咧练功课。这毋是学校咧上体育课，是南投的特色活动，叫做运动夜市。有一个款不同的运动会当体验。应该是跳舞的。因为前面做了气功，所以后面跳舞我脚很酸。气功是我第一次体验，后来非常的酸，一直停在一个动作，一直蹲。这针对台北乌山国小来的学生，是专工来体验运动夜市的。南投县政府争取到体育署运动爱台湾的计划，举办运动夜市的活动。有专业的老师带社区的民众免费体验运动项目。除了学生伫学校常常做的运动，佮不时会有新的项目，亲像是国标舞、气功，因为学校无咧教，就真受囡仔欢迎。我觉得运动夜市也算是南投的一个特色了。气功、国标舞的部分、太鼓的部分都是我们在学校的课程或者是社团里面没有的项目。而且呢，自从疫情以后，我们发现免疫力更重要，运动的夜市让更多的民众一起来体验学习。这项运动夜市的活动，用趣味的方式推广各种运动项目，而且免钱都会当体验，会当让大家慢慢找到家己有兴趣的项目。我们会当培养民众运动的习惯，加强抵抗力。记者综合报道。大考中心今仔公布111学年度高中英语听力测验第一届考试的成绩，10万的考生摕到 A 占2成外，因听的成绩卖当用来申请大学。特别是简短对话或者是短文听解，它题目提供的脉络是比较少，所以同学要试着去跟日常的生活或学术的脉络做一些连结。那比较有可能不只是在物理上听到的那一些话，而可以在这个脉络里面了解，比较可以做正确的。大考中心表示考生若是对成绩有疑问，会当伫初8到初9去大考中心的网站来申请成绩复查。再来看双11的购物节录，电商平台已经在车拼咯。也毋过最近有消费者反映讲，伫网络买到无安全标准的电器，民众是认为讲政府应该要严格来把关。双11购物节闹热滚滚，网络平台拢有优惠抢上机。毋过有消费者伫网络顶端买300外块的暖风扇，甲700外块的烘焙机。回收到了后，所发现不知物件真粗，塑胶外壳会挂手，也无商品安全标准，根本唔敢用。当然会担心啦。我本来想说天气现在慢慢变冷了，又下雨，我想要买个暖风扇，可是买回来以后，风力也不是很强，但是最重要的是说它的品质也很差，又没有商检标。台湾在地电器业者表示，国内生产的电器产品拢爱通过国家商品安全商标，才能伫市面上卖。毋过即马确实有真济为海外进口属价，品质佫歹，佫表示无清楚商品安全性，确实互人家烦恼。电检标章你必须要有，才能够在市面上贩卖，这个才对合法厂商是公平的。不然的话，这劣币这个打击良币，对台湾厂商真的很伤害。业者认为，政府对海外进口商品应该爱严格把关。消费者也烦恼，网络顶端买电器用品无安全标准，有安全的问题，万一发生火灾，什么人负责呢？标检局是表示，这应该是刀剑商品会去稽查。记者综合报道。全新型的王牌农村台湾大约有23000外的病人，也毋过这款病是真歹诊断，常常拢会耽误着治疗的时机。国家卫生研究院最近发现讲，这种全新的王牌农村治病基转嘛开发出基因检测办法，上紧伫2天内底就当临床来检验，会当提早发现、提早治疗。
全身性暗斑脓疮简单叫做 SLE， 是一种自体免疫疾病，伫20到40岁女性较会发生。因为早期的表现，有个人是莫名其妙发烧、关节经脉会痛、气气无定真侪种的症状，平均确诊时间是2年，而且爱一世人拢爱食药啊。虽然无马上的生命危险，毋过却严重影响生活品质。过几年上新的研究证实，人体当中的 MAP4K3， 简单叫做 GLK 两倍激酶基因变异，就是 SLE 致病因子。这些病患他们的 GLK 蛋白激酶它的基因产生的特殊的变异，造成 GLK 蛋白激酶过量表现在 T 淋巴细胞当中，而诱发接续一连串的自体免疫反应，攻击了病人自己的器官以及组织，造成多重器官的发炎反应。研究团队搁进一步研究，结合大中营种甲各医两边的 SLE 病人甲病人家属的检体，总共431例，量深度次世代基因定数发现，有4成 SLE 病人带有 GLK 基因变异，或者是遗传性基因变异，造成 GLK 的 mRNA 或者是蛋白质过度稳定而增量。诱发 IL-17A 细胞激素的产生，致使发生自体免疫疾病。一个家族里面有一个人得红斑狼疮，他的一等亲或者是说他的兄弟姐妹得这个病的机会，大概是其他人的10倍。研究团队强调，已经开发用精准锁定 GLK 的小分子压制剂，直接为源头管起来，让 IL-17A 无法度产生噩梦未来用发展成功，成本较低，标靶药物。另外，也已经开发上新的基因检测套组，相近2年内应用伫的临床检测，对较早诊断甲治疗有帮助。记者综合报道。云林的布袋戏师傅吴万祥最近伫大西乡的幼龄园表演，嘛教囡仔人布袋戏哦。伊拢总会伫各乡镇来安排20场幼龄园的巡回，望讲会当互遮的囡仔了解台湾布袋戏这项传统的艺术。演出各种角色，示范安怎变声。云林的吴万祥布袋剧团执行长来到大西幼儿园表演，和一般布袋戏的表演无同。吴万祥专程踮去台外演出。向学生囡仔展示安怎人布袋戏，全程在外口安尼甲演予小朋友，教伊看安怎人安怎变声，有小朋友看到很高兴。因为咱这个布袋戏是咱的台湾传统艺术啦吼，一寡小朋友渐渐对这传统艺术陌生啦。20场是咱的前线安尼巡回演出，就是要让小朋友知道讲咱台湾有这个布袋戏，学生囡仔看吴万祥人布袋戏，唔但笑袂停，也直直拍扑啊！实际体验人布袋戏，也拢算甲真欢喜。好玩吗？好玩。想不想要再玩？想。小朋友之前都没有这个机会可以接触到这方面的事情，趁这个机会呢，让小朋友能够了解我们的传统文化。看到讲小朋友有真兴趣，这就代表讲咱的台湾传统艺术布袋戏还有一条生路。吴万祥即届伫云林县内有20场的演出，到无共乡镇的幼儿园人布袋戏，互学生囡仔看，也一边做简单的示范和教学，希望会当将台湾的传统文化继续传承落去。记者综合报道。今年是台湾文化协会成立100周年哦，咱来看国立台湾历史博物馆对于台湾文化协会会馆内底写伫挪威世界人为主题，要带民众登去到100年前来了解当时发起的世界语运动。这是文化协会迄个时代留落来一个真特殊的大型的纪念物。这是昭和年的1927年哈，伊咧讲的就是时间逆行。内面一个苏碧辉哈，这就是文化协会理事，伊是艋舺在地的生理人，伊就是管这个时钟的塔。如官讲的这座无几百外当前，日本统治台湾，互艋舺当地人有时间观念的时钟塔。若去艋舺龙山寺的水池后壁。即马也有地看，今朝甲看顶头，也有看起来像拉丁文写 Tempo Estas Mono， 时间就是金钱。其实这是1887年俄罗斯人柴门霍夫推动世界大同、多元包容所创的世界语。
迄阵文化协会吼，伊嘛有讲吼，因做的工课会当分做2大类，一种做宣传节，一种做阵地战啊。时间甲空间的观念就是咧争取啊，这社会大众你本来时间空间的观念可能是较传统的，啊，咱家改变过来啊，互你较知影讲现代的时势是啥物款。无产者、善良人、劳动者，日做工。左派人士就发起327运动，逐句拢3个字，对台湾历史、经济到反封建的思想拢写入去。主要拢是左派这人，因对利用这种327来咧做运动，这就是反殖民，这种是反封建，啊个反社会内面的吼，迄阶级就开始用过大家拢听有的话，啊所以形式性的时阵，伊是采用。按明朝、清朝一直落来正版的迄3字经啊，哈。一个人的世界观改变，伊的行为就会对咧改变。准若一群人世界观改变，就通改变一个国家的运命。文化协会催促各种社会决心，和前辈者对台湾建构主体性的付出，就望台湾会当成做世界人，袂简单是口号。记者民警曾派文台南报道。非洲的马达加斯加这团的排放其实是真少，也毋过算是全世界头一个，因为气候变迁、气候暖化受害的国家。因为当地严重干旱，农作物拢种袂活，有3万人食袂饱，阁有真侪人枵死。3年无落过一滴雨，马达加斯加上南边的摇旗地区沃西泰罗，因为气候变迁造成40年来上长的苦旱。农作物拢无收成，土匪将村的资源抢了了。国际人道援助去年3月送来粮食的时阵，当地已经750人枵死，全国有300-400人枵死。行船活落来纳西市带8囡仔艰苦求生。We're really helpless, like skeletons. We couldn't even walk anymore. My children cry. They cry so much. 联合国统计，将近3万人食袂饱，不少人无做到向皮衣店摕无的艾皮煮来食。This is how we do it. Like this. Look, we scrape it like this. We cut it like this. But this is impossible to cut because it's hard as wood. You think we throw this away? Once it's boiled, we'll eat it straight away because we're so hungry. 联合国人口基金的医疗部旁为囡仔检查健康状态，一个3比8，巴肚枵甲人食苦涩的仙人草花，互人看甲食唔甘。目前已经有50万的囡仔营养不良，其中11万人是属于严重急性营养不良，已经是用要无命。目前非洲地区也有真侪所在发生枵疾，亲像也门、伊索比亚甲南苏丹，不过主要拢是战乱所引起。这几年来，暖化威胁愈来愈大，未来可能会真紧伫某些所在也引起同款的枵疾。I'd like to think this is a worst case scenario. 216 million people by 2050 that will be migrating or displaced because of climate change. 马达加斯加的经济外靠旅游业，疫情阻挡所有观光客严重的苦化山顶部，尽管粮食危机，离下个收成季还有半年，联合国估算即马需要7860万美金来提供当地粮食援助。公司新闻是会长评价。疫情佮加上欠工哦，英国、美国一寡校园餐厅已经有几啊百台的机器人来取代人工，来到三港送餐的服务，佮真受到消费者的肯定。机器人为你外送餐点，唔是啥物科幻电影，是真真正正发生的代志。几啊百台关渡甲卡塔乌的机器人，伫英美等国的校园进行到送餐，一摆送4盘大披萨，拢唔是大问题。Students love them. They're part of the BG family now. They're recognized all over campus, and they just blend in well with the student population. 伫新冠疫情发生之前，送餐机器人只有小规模测试，不过疫情了后，大家较爱无接触送餐，加上因为疫情欠工，互送餐机器人需求增加真侪。以成南科技公司为例，2019年只有250台送餐机器人，目前增加到超过1000台，送餐超过200万次。We're likely to see a lot of quick expansion, and the expansion is being accelerated, one, by COVID, and two, by the labor shortage.
这个机器人挂摄影镜头、感应器、GPS 或者是雷射扫描器，引导机器人行伫进行道甚至过车路，时速伫每点钟5英里。专程有安全人员监控，不过因表示，真少需要为机器人手动打档啊，或者是排除障碍。机器人到目的地了后，顾客伫手机输入密码，就用将机器人解锁，提出食的物件。It's gone from being really just a nice thing to have to really more of an essential service, and our students are loving it. 美联社引用市调机构 NPD 的资料指出，甲今年6月底美国的外送订单业务比1年前增加66%。有期外送需求未因为疫情等候减少，因为民众已经惯习伊的方便性。公视新闻林浩如报道。下晡半的天气，咱来看个管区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19度。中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27度。南部地区上低22度，上悬30度。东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28度。外岛地区上低16度，上悬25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